真正睡眠呼吸中止症大概占打呼的人当中，可能不到1/10左右。如果你的打呼声是规律的出现，像是这样子，这个是很规律的打呼声，这个就不一定有睡眠呼吸中止。但是如果这个打呼声是这个样子，这个就是呼吸中止症。那支影片实际上是新加坡政府为了鼓励他的国民要结婚用的影片，所以是鼓励结婚。他的影片的内容就是在一个那个告别式上面那这个印度裔的这个太太来分享一下他的先生过世的是他的先生，然后他就讲的就是说先生有很多的这些小缺点当他离开的时候，反而是这些小缺点是他最怀念的地方，所以就是鼓励这个新加坡的民众不要太挑剔啦，每个人都有缺点赶快去挑一个来结婚这样子。但是我看到的重点就不是这样子那他提到的小缺点就是说这个先生会打呼，然后他这个太太在告别式上面就模仿他先生打呼的样子，然后除了打呼以外，他说他晚上睡觉的时候还会放屁这样子所以就是很轻松幽默。以我们的专业的角度来看，就这个先生从他的照片看到他的脸型是短下巴，脖子粗，比较肥胖的，然后打呼的那个样子，他应该就是有睡眠呼吸中止症，所以他的死亡可能是跟睡眠呼吸中止症有关系。影片里面说我们要体谅先生的这个打呼，这个观念是错的你不应该体谅他，然后不去理他，甚至是只有分房睡去逃避，这是不对的。你应该积极的去帮他寻求这个诊断跟治疗来解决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因为睡眠呼吸中止症是个危险的疾病，是个对健康影响很大，对心脏、脑部血管影响很大，甚至是白天的精神很差，会造成工作效率变差以外呢，还有意外的风险会增加的一个疾病，是值得重视。睡眠呼吸中止症这个事情先简单跟大家说明一下好了大家可能心里面有的疑虑就是说是不是打呼的人就是有睡眠呼吸中止症？那基本上这个比例是没有到那么高正常人在很疲劳的时候或者是喝酒了以后，吃了感冒药以后，都有可能会发生打呼的。那如果打呼只是偶尔1-2个晚上，并没有每个晚上都发生，打呼的声音也不大声，而且打呼的声音是没有中断的话，那其实它不一定是睡眠呼吸中止症。真正睡眠呼吸中止症大概占打呼的人当中，可能不到1/10左右。那有一个很好辨别的方式，就是打呼的声音。如果你的打呼声是规律的出现，像是这样子，这个是很规律的打呼声，这个就不一定有睡眠呼吸中止。但是如果这个打呼声是这个样子，这个就是呼吸中止症，就是你会听到那个打呼声，好像有东西卡住了，然后一段时间没有声音以后，然后突然很大声，这个就会是呼吸中止症。然后你的枕边人是这一种打呼声的话，那就应该去帮他寻求这个治疗。大部分的时候都是慢性造成的影响那主要分2个部分来看，所以它是呼吸道这一边的阻塞然后造成空气没办法进去，然后造成氧气的下降，造成2个影响。一个就是氧气的下降，然后反复的发生氧气的下降，所以对体内尤其是脑部啦、心血管的这个伤害是长期累积下去的，会造成高血压啦、心肌梗塞、脑中风的几率都比普通人多3到4倍所以这是慢性累积上去的。那第2个呢，它就是因为缺氧以后会造成醒觉就是清醒，它不是真的就是张开眼睛的醒来，而是脑波上面看到缺氧以后醒来，缺氧以后醒来，所以晚上的睡眠会不断的被打断。那举例来说，如果1个小时呼吸停止30次的话，
那他一个晚上睡8个小时就醒来240次了，所以整个睡眠被切成240段，等于你在睡觉的时候每2分钟就有人把你叫起来一次的话，那你隔天醒来的精神就会很差。第二个影响就是睡眠的中断造成的疲劳、疲累。那疲劳、疲累的话呢，除了隔天的精神差、记忆力比较差以外呢，他工作的效率会低，学习的效率会低以外，还有安全上的考虑。那他如果是一个需要爬鹰架的工人需要操作危险器械的工人，或者是一个职业驾驶的话，就有可能因为这个当中失神、打瞌睡、精神不集中而发生意外。那意外的机会就比一般人高许多了。所以就是从2个部分来看，一个反复的缺氧，一个是睡眠中断所造成的疲劳。大部分我们在门诊看到的都是男性比较多，女性比较少。当然就有这些研究来讲的话，本来男生的比例应该就是比女生的多，可能跟女性荷尔蒙的保护的作用有关系。那女性在停经以后的这个发生率就会跟男性差不多了但是除了这个以外呢，这个的差异以外呢，像更常见的是我们在门诊为什么看到打呼呼吸中止症的是男性为主，反而是女性比较少呢？我认为是这个社会这个层面的考量反而是更多的。更多的原因是什么呢？第一个是这些会来就医的病人，通常是他的这个嗜睡的情况、疲劳的情况，已经影响到他的社交生活，已经影响到他的工作，所以大部分如果就业来讲是男生会影响。那你一个家庭主妇，你在家里，即使你一直觉得疲劳，那可能你都不会觉得这个是需要来治疗，干扰到你的工作的事情。所以第一个是你就医的可能性就偏低了。那你可能坐在沙发上，就是突然就睡着了，你也不会太在乎这件事情。那第二个就是说，女生可能比较不好意思开口说，我就是有打呼的这个问题通常就是女生太太去说先生有这个问题，那先生也很少去说太太有这个问题太太本身有这个问题也很难启齿说要承认我自己有打呼这个问题。刚刚我们在讲说为什么妇女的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的诊断比例比较低除了是因为他因为社会的因素的考量，他没有在工作，他可能比较不会去太重视他的疲累的感觉，或者是说没有影响他的工作啦第二个就是很多时候睡眠呼吸中止症的病人，他第一科会去看的是看精神科，他认为自己是失眠那实际上它的源头是睡眠呼吸中止症，尤其是他在刚入睡的时候，睡不到1分钟就醒来，睡不到1分钟就醒来，所以他在入睡的过程当中，他实际上对外界的声音是可以接受一部分的。你看到一个人他已经躺下去，然后已经开始打呼了，那你把他叫起来，有时候太太就是把先生叫起来，然后结果先生说我没有睡，你刚讲的话我都听到，我怎么可能有睡？然后太太就生气说你已经打呼了，你怎么没有睡？所以常会为这个事情而争执。那2个人都对，这个是他当然有睡，只是他不断的醒过来。那不断的醒过来的人就会误以为自己是失眠，就说我整个晚上都睡不着，实际上他都有睡着，只是不断的醒来。所以通常他就会跑去看精神科，然后被当成是失眠，然后就去吃安眠药，结果发现怎么样？就是会更糟糕。那他本来是靠缺氧醒来，那安眠药跟酒精会让他缺氧到这个程度的时候醒不来，所以他缺氧的情况会更严重。所以这样的情况的人吃安眠药以后，虽然他觉得好像有睡，可是隔天醒来的时候精神会更差记忆力会更差所以这个要特别提醒，睡眠呼吸中止症的病人有可能会因为自己误以为自己是失眠而去吃这个安眠药这个是要特别提醒要注意的。那尤其是女生更容易会误以为自己是失眠。除了这个体重下巴然后内部的结构以外，另外一个还有个重要的因素就是年纪啦。所以你会看得到有的人很瘦那本来说年轻小时候都不会打呼，怎么年纪大了就会打呼？那就是这个呼吸道的肌肉会越来越松弛，随着年纪增加，本来的睡眠呼吸中止症会越严重。
那本来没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的，会因为年纪大了以后发生睡眠呼吸中止症，所以年纪是一个没办法这个改变的因素。日常上面的预防是有几个面向可以来讲的，像我们刚刚讲的睡眠呼吸中止症阻塞型的这个是呼吸道的通道狭窄，所以狭窄里面其中一个原因就是体重过重、肥胖。所以这个减重下来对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都一定有帮助，但是它不一定会改善到完全正常，因为它还有另外2个条件，一个就是我们下巴的长短决定我们这个舌头后方的空间的大小，这个就没办法改变了，下巴长短就是每个人天生的。那第二个就是这个上呼吸道这一边的空间的大小，包括舌头的大小，包括这个悬雍垂的长短。这个也是我们没办法改变的事情，所以看起来可以改变的第一个就是体重，减重下来，本来有打呼的，减重下来有可能会减缓减轻，甚至会消失。第二个呢，跟我们睡觉的姿势有关系，躺下来的时候，舌头跟悬雍垂才往下塌，所以造成这个通道变窄。侧着睡的时候就比较不会往后塌，所以侧着睡，有的人只要侧睡，它其实就可以改善这是2个可以在我们生活中改善的原因。那第3个呢，假如真的有睡眠呼吸中止症或者会打呼的人，那喝酒以后它会加重，吃安眠药，然后再吃感冒药的这个抗组织胺，都会让呼吸道的肌肉更没有力气，更容易塌下来所以假如有这样的情况，就是应该避免这样子的这个药物或者酒精。那这几个是我们生活上可以改变的。如果你喜欢早安健康影片，请帮我们订阅、按赞，要记得打开小铃铛才会收到我们的最新通知哦。